持续回来，我们看到日本知名作家村上春树呢，回馈他的母校早稻田大学，所以捐赠了大批的书籍还有手稿，而且请来的是建筑师威延吾呢，把这个一栋旧馆重新的整修成了国际文学馆，命名为村上春树图书馆。除了摆上了村上春树的作品，还有他珍藏的上万张的黑胶唱片，吸引书迷前来打卡拍照。日本知名的早稻田大学校园内多了一个新地标，建筑物外观有着波浪造景，这是早稻田大学的全新国际文学馆，同时也命名为村上春树图书馆。从一楼延伸到地下一楼的木质书柜，以隧道意象来设计，两旁共有约2000本藏书，阶梯上还有个小巧思，摆放了正在看书的人形装饰。这座图书馆其实是由老旧的四号馆改建，请来建筑大师，同时也是村上春树的好友魏延武操刀。ライブラリーでみんなが交流する空間にしてほしいというふうにおっしゃって、私は、これもですね、春樹さんの文学にぴったしな何か。開放的で、本当に、ね、和めるものが作れたらいいなと思いまして。和一般的校园图书馆不同，村上春树图书馆布置了黄色吊灯、圆桌、沙发椅，营造温馨居家感。另一区有广播录音室、钢琴、咖啡吧，希望让使用者在这里悠闲看书，也可以在这里多多交流。春樹さんはこの国際文学館において国際文学の中の日本文学のあり方、また翻訳文学のあり方などを通じて若い人たちが育ってくれれば、こんなに嬉しいことはないというふうにおっしゃっていらっしゃいます。村上春树将自己的小说作品原稿、海外翻译作品，以及他搜集珍藏的数万张唱片捐给母校，整修经费约耗资12亿日元，折合台币3亿852万元。由和村上春树同一届的校友 UNIQLO 创办人刘景正捐赠。このライブラリー、国際文学交流の場がですね、日本と欧米アジアの新しいアジアのやっぱり。人たち、あるいは欧米の人たちが一緒になって新しい文学を作る、文学だけじゃなしに日本の文化をぜひ発信する、そういう場所になってもらいたいと思いますし。馆内的一个角落复刻重现村上春树的书房，村上春树图书馆10月1号正式开放，不是早稻田师生也能进来参观，预计成为书迷拍照打卡热点。早稻田大学的前身东京专门学校创立于西元1882年，1902年经政府认可改名为早稻田大学，至今有100多年历史。校园内的铜像建筑随着时代翻修，现年72岁的村上春树在1968年进入早大就读，大学时期忙着谈恋爱、结婚、经营爵士花费馆，虽然读了7年，实际上很少进校园，如今成了杰出校友，还成立了以他为名的图书馆。他希望这座国际文学馆能成为新的文化发想基地，让学弟妹找到灵感，实现梦想。 TVBS 新闻综合报道。